咱做伙来讲他上帝的话。今仔要看圣经是《约翰福音》20章19到31节，咱做伙来读。迄日就是7日头一日，已经暗，学生因惊犹太人，就以因所定的所在归回。愿你平安，真讲这话，就用手甲壁互伊看先看清楚，就欢喜。耶稣甲因讲：愿你平安，因真像爸有找我，已经讲这话，就对因不记。你受信心，你向什么人的罪，就赦去；了什么人的罪，就了嘞。那真侪对托马的，是查理才生的一个。耶稣教的是伊个我。伊是学生，就甲因讲，现在已经看清楚了。因讲，我有看见伊手中提着碟，唯有看伫伊的脚，我用我的手看伊的脚，八日，伊个学生搁伫厝内，伫遐忙一看，耶稣教中央讲，愿你平安，就甲长老讲，春日的手我来，看我的手，春日的手，看我的脚无得做。我的上帝，耶稣讲，你因为看见我，才是无看见的是人有福气。耶稣伫学生的面前，搁行济事，无伊伫这本册里，独伫这。耶稣就是基督，是上帝的囝，死就是伫伊的愿上帝赐福听伊的话、照伊的话来行的人。今日廖牧师要传的要甲来分享信息是：伸出你的手来。下面时间交予牧师。兄弟姊妹，大家平安。真感谢过来到咱转来咱的教会吼，来教会来请安吼。感谢主吼，伊嘛感谢大家祝福甲带动吼。我旧年伫这6月1号就封牧吼，继续伫大专中心来服侍吼。这是感谢大家吼，对我伫新学生伫咱教会学习吼，后续大家照顾关心，安尼才有法度吼来完成我伫传道书的工课会当来封牧来继续来继续的做工吼。感谢主吼。今仔要大家来分享这个题目吼，歹势，好，伸出你的手吼。我今仔日想要大家来分享，就是今仔日的所圣经内底读的图嘛吼，其实吼就是咱即马台湾社会的青年啦。为啥物来讲吼？拄仔迄沈达执事甲我讲吼，哇，恩宇啊，阮教会即马拢无少年人吼。其实这是足现实的问题吼。我到侪教会去请安报告吼，拢发现这个问题吼。咱都市的教会安尼吼，我去迄曾开所在，搁较严重吼。我家己的母会，我爸爸妈妈的母会是水丰瑞芳教会吼，那是完全没有，甚至没有壮年的人口存在。上年嘛无可能唱信班，无遐侪人啦。因教会无遐侪人吼，所以这是一个台湾的教会面对这个问题吼。伫这个问题提升呢，
大家要来，我劝大家来思考吼，先将为什么青年咱教会无青年？为什么青年无来教会？哦，甚至讲，为什么青年来教会拢无爱服侍？这个问题是坑的，哦，是坑的。咱来思考这个问题，就是即马青年到底拄着什么款的状况？哦，伊即马拄着状况，讲我即马35岁啊吼，拄啊伫便所拄着迄长辈吼，讲因查某囝比我较细汉8岁安尼吼，比咱长辈兄弟姊妹的时代，其实咱咧安怎讲变化足济对无？就是讲咱少年的时阵，迄时阵吼拄着耶稣来教会，迄时阵的生活工课较单纯哦，所以即马要讲听爸爸妈妈的话吼，去考个公务人员咯吼，铁饭碗吼。以前可能是啦，毋过即马敢是哦。我看迄个新闻报道，2023年吼，台湾那个公务人员的离职率吼，那一年就离职了2000多人啦。哦，所以讲是铁饭碗，毋过为什么遐侪人要离开？哦，可见也不是很铁了啦吼。哦，到底即马青年拄到什么款的状况？大家来做伙来想吼。哦。等咱开始来感觉种教会囡仔因仔会遐愈来愈歹带吼。我即马3个囝吼，上大汉啊吼，要今仔日9月要读这小一吼。伊即马问题真侪啊！早起我要出门吼，你讲爸爸你即马要去佗？你搁要去做工课？我讲对，我要去做工课。伊看伫我搁咧整理我的讲道片，伊讲你代志哪会遮侪？吼，你到底咧拍啥物？吼。有时伊去学校，因学校老师会问伊讲，恁爸爸做啥物工课？伊都定甲我问吼。伊讲，我讲老师讲我爸爸是牧师，毋过老师就问讲，你爸爸是倒一间教会啊？吼，伊讲，就倒来找我，照当甲我问吼，因为毋知我是倒一间教会啊。我讲大专中心，伊讲啥物是大专中心？哦，伊毋知影，即马5岁尔后问题就真侪吼，你不太能给他怎么样糊弄过去，对不对？他会一直打破砂锅问到底吼。5岁就安尼啊啦吼。何况是咱的青年，吼，对无？为虾米即摆青年咱的时势面，我要邀请，我要要求因教我安尼做，吼，做伙来教会，做伙来服侍。为虾米安尼的囡仔愈来愈侪？吼，咱甲因的代沟哪会愈来愈大？吼，其实咱的青年安怎？伫教会内底，因常常感觉是孤单。因咧想讲，为虾米我无法度亲像咱的长辈共款，安尼才相信上帝？为什么我看袂到上帝，我感受袂到上帝？为什么我要讲问这信仰的问题、圣经的问题的时阵，就好我的长辈讲，你信心无够。吼，其实安怎？伫即教会是安尼吼，社会嘛是吼，社会因这青年困境是充满足侪困难吼，低薪高工时吼。拄出社了后，就要想讲要结婚生囝，就想讲安尼我要买厝，要搁较大间。毋过看到即马房价，敢买会起？买袂起，吼，买袂起，搁想搁转来甲爸爸妈妈住，甲爸爸妈妈住都有足侪信仰，也是讲生活中间足侪挑战吼，足侪也是讲冲突等等吼。所以对到因即马学业压力嘛真震荡，少子化，毋过他们的那个压力就更严重，对不对？因为人越来越少，那竞争当然越来越大吼。哦，这款因为对社会这款的困境，吼，所以兄弟姊妹，青年毋是无爱相信，是未到多马共款，伊煞要安怎？伊亲手看到耶稣，看到国外的主，吼，安尼要安怎咧吼？咱看到多马的故事是这青年的写照啦吼，搁回想开始吼，即个圣经开始20章18节所在吼，玛利亚伫即个蒙迄所在拄着国外主耶稣，伊搁倒转来门徒来报告。毋过咧，咱看到即门徒听到玛利亚拄着国外耶稣了后诶，伊门徒敢有欢喜？敢有讲哇，耶稣国外咱免惊？无呢，19节安怎讲？门徒因为惊吓犹太人来甲因掠啦，搁继续将门安怎拢关起来，拢锁起来啦。这门徒互惊吓，甲这对未来的这不确定感，吼所包围起来。直到耶稣出现，伊来讲愿恁平安。兄弟姊妹，门徒迄时阵的困境是犹太人，所以伫外口包围因，所以因将门关起来。今仔日教会，敢有可能嘛？将做一个拓爱，互青年，互因的新的门关起来咧？
无法度互这青年敞开因家己咧。哦，这对这犹太人哦，因为犹太人门徒将门关起来，即节就会当互来想象，咱的教会敢有法度容纳无共款信仰立定的人咧？也是讲，咱的要求所有的人，你就是独独相信就对啊。咱的教会敢有愿意来倾听青年的心声咧？咱的教会容得下怀疑跟抗议吗？哦，这多嘛就是甲伊的其他的门徒因的同伴抗议嘛。为什么恁看到无准神，我家己嘛会看到？哦，所以有时阵咱嘛有可能真侪青年伫因的信仰中间的困难。哦，咱长辈可能嘛真侪因的伫超出因的信仰的困难。有时阵咱认为讲，即摆的青年太世俗了，吼，无够属灵。哦，其实咱有时阵是咱忽略信仰需要去经验、去经历，有这时间。啊，因即这时间，无人真正会当去陪伴伊去经历因的信仰，吼，也是讲，我们不只是要求他们遵守一条条的规则、规范跟教义教条而已，吼。等咱搁倒来看今仔日的经文，咱发现多马无伫头一个时间啊见到耶稣，吼，伊10个门徒拄着这个耶稣的时阵，吼，耶稣伫中间出现的时阵。我唔知影多马为虾米不在现场啦吼，不过咧，因为因咧不在场，哦，我相信吼，咧经文讲吼，过过8天吼，大家当想象过8天，这多马甲伊门徒会安怎来相处？吼，这10个门徒一定都对多马真生气，讲我拢看见，为虾米你阁无相信咧？吼，多马嘛一定真相信，我就是爱看家己看着啦。你讲遐济拢无准算啦。吼，其实咱教会青年甲多马共款。常常因为家己的经验、甲因的同才、甲这个大环境有足大的差异性，哦，心内底感觉哦被孤立哦。敢若即马3C 就方便的吼，甲人的距离很接近，不过因的心灵是感觉孤单的。伫教会内底，因感觉家己缺席哦，跟多马共款缺席了某些经验吼，吼，甲大人所讲的无共款吼。可能咱的是大人是第一代。到伫咱的即马青年可能第3、4代，你所讲的迄款的见证分享，甲我即马拄着状况有啥物关系？青年甲教会的张力，就亲像多马甲这门徒中间的张力共款。当有人讲我见过上帝，我经验着上帝，我有属灵的经验的时阵，有一款人会讲我无亲身的经历，所以我无法度相信啦吼。即摆青年的世代，伫这教会、甲这社会中，常常觉得格格不入，因被长辈期待，却没有办法真正的被理解。佮听到长辈对因的要求，吼，伊内心佮感受袂到上帝同在，所以因就真疑惑，讲这款的信仰真的是适合我吗？真的是我要爱的信仰吗？倒转来，这圣经。当门徒甲这多马讲，阮看见主的时阵，多马讲，除非我一定要摸到，我要看到，我要摸他的伤口，不然我都不信。这句话其实是咱的即摆青年，咱的心事，因心内底的化叫，因的痛苦。青年不是无爱相信，是面对因的人生的不确定，学贷的压力，因的竞争激烈的压力。这么竞争，却出社会之后是低薪高工时，不稳定的这个就业市场，在疫情过后，就业市场又再一次的被破坏哈。这互咱的这款状况，互青年会摇伊，咱即马遮拍拼学习，敢有意义？佮加上因的信仰，互因更加困惑吼。到底基督信仰伫这现代社会价值是啥物？伫我拄着遮个困难的时阵，这个信仰敢毋当帮助到我？哦，为什么上帝有时阵敢若无爱讲话？我祷告，好像他都没有回应。哦，青年是讲，我需要触摸，我需要禁锢，我不想要只是怎么样，像长辈一样照本宣科。好，所以咱的青年对细汉对这个理性教育中重大，因还会去怀疑，去验证，去思辨。他们不是叛逆，他们是在敲找一个真实的信仰。因爱的不是答案，是对话。
这是我拄仔所讲的吼。好。啊，多马这个人个安怎？咱转来再到圣经，其实多马的怀疑嘛是理性的，伊无愿意盲目去相信，他不甘愿于只听到哇，耶稣讲话那定，伊遐具体的证据，伊也亲目睭看去，甲确认，其实这甲因的性格有关系吼。这约翰福音有2个所在，佮记载多马这个人。约翰福音11章16节的所在，当这个耶稣要去救伊的朋友拉撒路的时阵吼，这个门徒就讲。也比犹太人群我要来摕石头来甲你牵好死咧，你搁要当得去拉撒路遐咯？哦，这耶稣又愿要去，所以16节的时阵，多马就讲安尼，咱嘛甲伊做伙去死啦吼。哦，啊，第14章的所在吼，当这耶稣吼，就讲伊未先离开去上帝伊遐吼，吼啊，你知影迄个所在伫倒位吼？毋过安尼第14章14章5节，多马听完耶稣讲，伊就讲啥物？主啊，我毋知影你去倒位啊？你去倒位去？我原来知影迄条路咧。吼，当这多马问了后，耶稣安怎回答？大家拢知影，我就是啥物？真理、活命、道路。吼，所以看到多马这个人的个性，伊是固执，甚至淡薄仔愚钝吼。可能较消极，可能较悲观，毋过咧，伊犹原对耶稣是忠心的人，是一个真忠心的门徒。哦，而且伫今仔日经文中，伊讲要求除非蒙着耶稣的空嘴。哦，这无相信的背后，多马是一个要求伊要甲耶稣建立关系的人。他不要只是听别人说，他要自己去经历，自己跟耶稣建立关系的人。所以他是一个怎么样？其实这个方面，他是一个不是一个笨的人，他不是一个消极对信仰非常的无知的人。哦，多马的怀疑，就亲像今麦现代的青年人共款，对宗教、对人生的意义的提问共款。吼，阮顶礼拜大专中心伫这个宜兰令泽简诗亲儿中心吼，办一个活动吼，一个生活营吼，暗时有一个活动，就是遮个青年家己准备的吼。伊用足侪诶相片，有足侪纸条，吼，互大家去查找哪个纸条或哪个上面写的话，跟你的照片你最有感觉、更有感触的吼。然后还有200多条吼，我就分享几条我家己出来学生因选什么吼。伊讲主啊，我没有办法爱我讨厌的人，我明明祷告过了，为什么还是这么焦虑？我已经尽力了，为什么还是觉得自己不够好？面对不公平的事情，基督徒要怎么反应？聚会唱歌的时候，我真的会有感动吗？信仰需要理性还是感性的？哦，要怎么样才可以确定我选择的路是上帝的带领呢？是我不够爱神，还是我的情绪没有办法控制？神说他不撇下我，但有时候我真的觉得自己很孤单。有时候基督徒之间的分歧冲突让我感到很困惑。我祷告的时候总是无话可说，是我的灵命出了问题吗？信主这么久，怎么还是会怀疑？兄弟姐妹，大家有可能从自己的牺牲、亲人听到这样的问题吗？还是他们其实都不讲？但是这些都是真实的。我们现在遇到我们现在的青年，我们的下一代，他们真实对信仰、对他们生命的心声，所以这些问题都是他们自己选出来的。你起码科技、科学、资讯发达的时代，人更容易去质疑信仰的真实性。所以不只是青年哦，我们更是哦。我们现在遇到什么更多问题？有假讯息的问题，然后 AI 给的答案或 AI 的图哦。森达只是刚看到我的投影片就说：“你这个图很多都是 AI 做的，对？”我说：“对，都是 AI 做的。”哦，最近又是怎么样？到最近有知道什么事吗？最近大家都用那个宫崎骏的风格来做很多的图，对不对？用自己的照片去改，对不对？好，有时候改的到底搞不清楚，到底是真的假的。好，我们现在遇到这个时代，我们面对很多的怀疑，更何况是青年。好，所以多马的怀疑不是调讲不爱相信，伊是要求经验，也去要求经验的验证。好，所以这不是咱青年人无容易去接受传统的这个说辞吼，伊是强调理性甲经验，吼，兄弟姊妹，咱讲毋是安尼，敢毋是安尼？吼，阮细汉时阵，
我爸爸是无师无师娘，我听到因咧讲教会代志，讲啥安怎的时阵，我就讲，你讲的是啥物人对无对无？我爸都甲我骂，因仔人牛力安怎无嘴，我就有问题啊！我看到爸爸妈妈这样艰苦，对无？对教会代志遮伤心，还是讲遮拍拼，我想要去了解，毋过拢互长辈讲，因仔人牛力无嘴。我们小时候的经验就是常常被打压的，不是吗？面对咱的国家还是讲社会的上位者因伊的权力做出无无公义的决定，咱安怎嘛爱安怎？即摆嘛常常咧提出抗议，敢毋是？所以兄弟姊妹，多马发出的问题，毋是亲人才有的，是所有的人内心的纳闷甲呐喊。面对兄弟姊妹因的埋怨嘛是共款啊。兄弟姊妹嘛会讲找袂到好的头路，我的身躯的痛痛袂好。我甲谁的关系还是无好无改变。我所祈祷所代祷的迄个人嘛无改变的，还是讲我真诶无法度感受到上帝。其实不只是亲人，这问题嘛对咱的壮年、中年、老年足侪兄弟姊妹中间，咱的互动的时阵嘛有听到，敢毋是？甚至咱家己的心内底嘛有出现过，亲像多马共款的抗议，敢毋是？耶稣对多马的回应甲挑战是啥物？等于耶稣出现的时阵，面对这个门徒的惊吓甲封闭，耶稣第一句话是讲愿恁平安，愿恁平安。小龙这个意思毋是普通咱教会讲你平安平安这是一个全然的和好甲安稳的祝福。这句话嘛会当来回应咱即摆亲人的心理的健康即摆现代的社会平安诚侪一款安怎？是较平安是较无平安？即摆无平安较侪啦。平安成为一种很稀有的东西，买不到的商品，对不？焦虑跟忧郁症成为一个很普遍的现象。即摆社会，即摆政府还有补助大学生的青年的当然25岁以下当免费一年免费3次使用，对不对？那个去找心理咨商。耶稣挑战阮，这愿你平安这句话，亲人需要的毋是责备，是陪伴、甲理解、甲平安的祝福。咱的教会敢有法度诚侪即款的空间，甲耶稣同款。佮刷落来，耶稣伫这8天了后，伊无责备多马，伊嘛无讲为什么你阁无相信？其他在人拢看到，你为什么无相信？伊嘛无去甲其他门徒讲你们不要理他，是家己信心无好，无呢？耶稣第一句话就讲，甲多马讲：伸手你的手来。伊互多马进入伊的空喙内底。这不只是证明耶稣已经过我，这是一种邀请，邀请伊伸手你的手来，亲手触摸伊的空喙。今仔日的这和合本翻译无好，今仔日的这台语翻好讲，伊讲莫变做唔信的，爱变做信的。不要成为一个不信的人，而是要成为一个信的人，不要变得跟不信的人那些人一样。他也强调的是，多马你这个人，我跟你的关系是这样，你跟我有没有信赖关系？你跟我没有信任关系？不要去看别人觉得怎么样。耶稣邀请多马去摸因的空喙的意义是，这基督信仰不是概念那定，是会当甲性命、真实相拄。信用不是单向要求人盲目去相信就好，而是邀请咱会当甲人建立真实的对话。兄弟姊妹做伙停落来想看觅，咱今仔日的教会是亲像耶稣同款，愿意互少年人去触摸到上帝的空喙，触摸到信仰的最深处吗？还是咱较像迄个门徒同款，对这多马讲的话是讲？我就看见，我就见证，我就甲你讲过啊。为什么你无爱相信？你阁无爱相信咧？兄弟姊妹，这侪亲人离开教会，因毋是离开教会，伊其实因阁有信仰。亲像我即马所无因为大专亲人同款，因自细汉上主日学，拢听圣经故事无问题。到伫国中这高中的时阵，对这信仰有产生更较深入的问题的时候。因的教会长辈无法度回答因的问题，就开始甲伊擂骂，甲伊责备，讲你们不要问那么多，相信就对了，圣经这样写就对了，牧师这样说就对了。
因毋是离开教会，因离开教会，毋是离开因的信仰。因若是离开信仰，就袂阁超找即个问题。因为阁伫大学的时阵，接到咱大专中心的电话，伊阁愿意讲好，我阁来试看卖，我阁来一摆经验即个信用看卖。其实对他们是很大的挑战。所以毋是对信仰来失望啊，是因对教会即款的状况来失望。因渴望会当真心真实会这关系，因渴望会当阁问题，他可以在教会有个挣扎，他渴望有人说来伸出你的手。而我们的教会可以这样子吗？我们可以接住他们所伸出的手吗？所以这耶稣的教话不是抽象的是可以可触摸的所以咱的亲人需要的是咱具体的见证甲体验，不是一套一句，还是讲一个系统或者信仰，还是讲制度还是制度。所以咱的大专中心拄仔所讲，就是做这个所在甚至在这个非常困难的时代青年都流失的时代我们在这个青年现在这个网络社群发达的时代现在大家都怎么样？都关在家里面用手机好像对社交很冷漠。大家都有听过 I 人跟 E 人吗？现在年轻人最流行 MBTI 这个16型人格的心理测验还有一个项目就是 I 人跟 E 人，就是一个是外向人跟一个是内向人今摆我邀请亲人做代志，还是讲邀请伊来聚会，都讲莫邀请我是 I 人我是内向人我不爱社交我不爱社交现在拄到这个状况不过呢大专中心发现到这些青年其实内心是孤单的，因望会当阁超找，阁一摆有机会超找因的信仰，所以在这世当诚做因的信仰甲性命的这个艰苦所以兄弟姊妹，这耶稣互这多马无马上击毙多马，毋过呢嘛无伊的这交易诚多多马的这结束透过耶稣的接纳，伊的信仰安怎无需要阁证明多马，我看咱做伙看圣经，多马敢若无蒙着无？因为耶稣讲啥物？你看就相信了嘛。所以多马其实无蒙，伊无需要阁证明，因为安怎？伊已经经验着互人接纳，被人他的怀疑被拥抱、被接纳了。所以兄弟姊妹，信仰毋是互人强迫人接受，是邀请人来亲自来体验。所以今仔日圣经嘛，对今仔日教会每一个做时代的拢发出一个挑战。等少年人问问题的时阵，咱是甲伊批评，也是亲像耶稣共款，永远会当创造一个空间甲时间，互因安怎有机会去亲身去经历上帝。教会，咱的教会要安怎甲亲人来对话？互伊的问题，互他让他感受被聆听不是我们自己觉得他有我有听了让他感受被聆听，而不是一味的一昧的要求你只要相信就好。咱的教会要安怎诚做一个这引带者，互这亲人甲主耶稣基督伫教会这个所在相拄。所以兄弟姊妹，伫大专中心的中心团体嘛是安尼，伫这所在有全台湾看的亲人，因的信仰背景无共款，有的是伫自细汉到大学拢伫这教会内底服侍，毋过伊嘛有足侪问题，心内底嘛有足侪问题。有人是就像我讲，主日学初中了后就离开教会嘛有来是大学时阵接触这个信仰，毋过伫这个所在诚侪因的交流，因的信仰一个平台，因诚侪谈判，有诚侪一个信仰的谈判。所以兄弟姊妹，当这耶稣来回应这多马的这怀疑的时阵，多马感受到家己互这耶稣接纳，伊就提出这信仰告白：我的主，我的上帝啊！我的主，我的上帝啊！这是这约翰福音甚至讲这全本圣经内底、新约圣经内底上伟大、上好的这信仰告白。咱看到足侪门徒因伫这路中，阁有足侪犹豫阁看无清楚到底耶稣是啥物人。毋过伫这所在，多马就讲：你是我的主人，你是道成肉体的上帝。
就是上帝的上帝。后来多马安怎呢？多马约翰福音21章的所在，这一个其实呢他就跟其他门徒好像信心还没有很不足够，一个倒转去，搁去掠鱼啊。不过后来耶稣搁一摆呼召因去听伊所听的人。约翰使徒行传第1章的所在嘛，看到这个门徒伫这新加这教会的使命了后，因配切做伙祈祷，真侪教会的领袖。这有足侪这传说嘛讲即马其实伫这印度有一批叫做多马基督徒了这传说伊是多马后来去这印度内底去宣教，所以伫印度教这国家竟然有非常多的这个基督徒在那边存在，在那边生活，在那边坚持他们的信仰我想这多马因为受到耶稣的接纳，伊的邀请，伊的挑战，接受伊的差遣，才有法度真侪，才有真侪这教会，也是讲上帝的同工所以兄弟姊妹，咱栽培大专生，也是讲咱栽培咱的亲人，我们开放我们自己，有很多的困难，要花很多的时间但是咱的大专的前辈张德林牧师伊讲，对这些亲人、对大专生的宣教的工课是稳赚不赔我们现在好像觉得花的很少，我们好像觉得我们做的没有很多，但做在他们身上，他们感受是非常大的，因为跟这个社会给予他们的是完全不同的东西，是完全不一样的祝福。所以因得到这个祝福，会当伫这个社会、伫教会将做更较侪人的祝福。亲像阮所引出来大学生，因去这偏乡，也是讲去部落内底去来陪伴这个囡仔，去办这儿童营，去做这个福音队，所以会歹势，所以希望教会会当来，这侪资料我今日就无讲不过要讲一个。较重要部分就是，请兄弟姊妹继续替阮大专所做的这个事工，就是要安怎来迎接纳这现代的多马这个亲人阮需要大家的代祷阮的今年度的自筹款是495万左右而且阁有阮的所举办的营会课程，伫这个校园内底福音事工替阮来代祷咱的。这同工团队的服侍，我们几乎每个人都有小孩但是没有人比我多，我3个咱每一个拢有囡仔替阮的家庭内底来祈祷搁今年度的事工的需要所以这是今仔日的部分所以兄弟姊妹，这个神学家潘霍华讲，教会未来不是在于青年人本身当我们在很担心我们的教会盼望在青年，我们教会没有青年的时候怎么办？潘霍华说，教会的未来不在于青年人，教会未来在于唯独主耶稣基督。青年人要做的我们会有些青年人会很愤慨会很想要教会改变的所以他就说，青年人你们要做的不是要去改变教会，而是要专心聆听上帝的话语。教会要做的不是要去捕获青年人，不是要说我们要去把哪边青年抓回来，他们跑掉了，我们要怎么把他抓回来？不是，我们教会要做的是什么？教导而且宣讲上帝的话语。我们教会有没有在教导而且宣讲上帝的话语？今仔日耶稣，伊就是道成肉体的上帝，他对多马亲身来显示上帝的唯一是什么？来望、来看、来以接纳这门徒的不信、无相信、甲犹豫。这就是上帝的听，甲上帝的唯一。所以希望兄弟姊妹，搁一摆来思考上耶稣基督的空碎，真侪咱信徒望的记号。耶稣他们没有遮掩他的伤口，他反而让多马去伸手去触摸。真实的信用不是逃避现实，而是在困难、痛苦、破碎、绝望、困境的内底去经历着上帝。因为咱的上帝嘛经历过这痛苦甲死亡，而且佫胜过赢过黑暗。
咱的教会是会当互人去体验到苦痛、行甲摇椅这真实吗？还是我们会是否定？没有，我们参加我们这个信仰就是不会让你有痛苦，不会有害怕，不会有怀疑。我知有一个牧师甲我讲吼，伊讲伫有一个教会足大间的教会，毋是咱中国教会，足大间的教会，伊的牧师伫台仔顶讲道时就讲，咱教会拢无人得癌症。我们被祝福的教会，兄弟姊妹听到这句话，若是下骹有身躯痛痛、有癌症的人，他敢来吗？他可能不敢来，对不对？因为他就成为一个不是见证的，对不对？那你教会干有法度让人可以让人知道说，我们教会是可以接纳我们就是暂时的不好，我们有暂时的害怕、跟暂时苦痛、跟暂时的怀疑的地方吗？耶稣嘛展现伊的工序，互多马来看，嘛是互阮足大提醒。我唔需要，我唔免需要，等到家己完全无问题，才会当来找找信仰。基督信仰嘛，唔是解决所有的问题。是伫问题中来发现上帝的同在甲平安，记得跟对耶稣讲，愿恁平安嘛。耶稣对死过活，不代表互阮的痛苦会当消失，是互痛苦转化，产生新的意义。我就感觉我太太生三个这痛苦真的很伟大。我就有天跟他说，哇，我真的没有办法想象你怎么有办法忍受你第一次痛苦之后，你还会再要忍受第二次、第三次，你怎么敢这样子？如果是我，绝对不敢。他说，你忘记我3次都打无痛分娩了吗？讲笑亏啦吼。不过因为怀孕，知影讲望搁未来，这囡仔真侪咱的未来，所以伊的痛苦真侪新的意义这是咱的望的记号。所以兄弟姊妹。互咱嘛需要互这个圣经来提醒，让我们来学习主耶稣的样式，不是去定罪，而是邀请；让我们不是压迫，而是倾听与陪伴；让我们的青年人有空间去翻问，而不是只马上提供很快的答案；让我们的教会营造一个开放的环境，让疑惑是可以被讨论的。耶稣无惊家己的工序，互人摸到，互人看到，伊好工序真侪一个见证，互咱嘛真侪这个亲人甲这耶稣中远的这个桥，就是互咱会当甲亲人甲后一代来分享家己性命，嘛挣扎过，也疑问过，我们不只是要做成功的见证，不要做一个说我们教会都没有癌症的那种成功的见证，我们不需要去塑造一个非常完美。我有教会信用迄款的人设啦人设互向人知影，因的这即摆所问的这怀疑甲问题，其实安怎？咱嘛少年过啦，咱嘛有问过啦不过咱有法度勇敢跟他们来诉说，我们其实也软弱过嘛。互这个少年人空间，互因豆豆来滚我这个信仰，毋是马上要求因安怎爱服从马上就要遵守伫迄因的这疑问中，咱莫想互因一个标准答案，让我们有机会安怎甲因做伙去敲找国外的主。兄弟姊妹，今仔日多马耶稣伫2000多年前对多马讲：“伸手你的手来。”这句话今仔日嘛有缘对咱来讲，对怀疑的亲人讲，对咱的教会讲，对咱的时代讲，对咱的时势讲，对个敲找信仰、摇伊这信仰的真实的人讲，互亲人讲的是，耶稣要甲亲人讲的是，你愿意搁一摆伸出你的手来去敲找我吧？对教会兄弟姊妹讲，恁愿意拍开你的门、你的心，拍开恁对话的空间，互这的亲人不只是来听道理，是真正来摸到信仰的主体，就是主耶稣基督的听。愿咱伫这个世代中，莫阁彼此摇疑、彼此误解、彼此冲突，是甲亲像耶稣对多马所讲的迄款邀请、陪伴，互因为相信会得到性命。伸手你的手来，这毋是责备，是上帝的恩典，
是主耶稣基督对每一个超出伊的人上真实的温柔的这个叫声。主耶稣基督今仔日要对咱每一个人都发出一个邀请甲挑战，伸手你的手来，兄弟姊妹，你愿意伸出你的手吗？咱同心来祈祷。主感谢你，感谢你，当阮搁少年的时阵，阮提出足侪问题的时阵，是你用你的疼，你的空喙，深深接纳阮，互阮将做你的囝儿实世。毋过等到阮无用，长大无用，有时阵对咱的后一代亲人烦恼，也是讲对不耐烦的时阵，阮袂记得即款咱嘛亲身经历过，亲像刀马共款的摇移甲抗议的时阵，求你的信心帮助阮，互阮会知影有智慧要安怎甲后一代的亲人、咱的时势来对话，会当将做因的同伴，陪伴因来行即个路，互阮将做即个桥，一个桥梁。互因会当深深去望着主耶稣基督，嘛，互阮搁一摆重新来去更新家己的信仰，互阮来搁一摆来建立你甲你的亲密的关系。安尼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门。